爸，咋还吐了呢？没去医院看看啊？休息休息，没大事儿。这么大岁数了，也发怵去医院。那你好好照顾我爷，我下班就过去。小满，你爷爷咋的了？不是前2天刚出的院吗？不知道，又拉又吐呢。不过我爸说现在好多了。这人老了，上了岁数就这样，稍微吃的不对劲儿就不舒服。妈，您别担心了，我中午下班就过去一趟。你别着急，需要你爸爸俩的你就说一声，我俩随时过去。知道了，妈，我先上班去了啊。慢点儿！哎，老刘，你看着孩子，我给小满爷爷做点吃的去。中午小满回来好给送过去。我前一阵子生病，也没见你对我这么个细心呐。你说那叫啥话呀？谁都有老的那一天，咱俩都60多了。小满爷爷今年83了，关爱老人就是关爱明天的自己。啊，你的意思就是，我们今天多关心小满爷爷，将来小满好好孝顺我们老两口呗。我从来都没担心过小满不会孝顺咱俩，自打他一进门，我就看出来他是个好孩子。你想想，爸那会儿瘫在床上，要是没人照顾，多可怜呀！你好好看着孩子吧，我去做点软乎的、烂乎的去啊。行。我的孩子啊，我不知道自己做得够好吗？我是第一次做妈妈，尽管岁月吹白我的头发。送你上学第一天，要你勇敢，我却哭了。后来你没回你家，挥手说走了。当告别，妈，我回来了啊！我中午就不吃饭了，我进屋给我爷拿上黑芝麻糊，我就直接过去了啊。小满，你回来的正好，我做的烂糊白菜汤还热乎呢，正好给你爷爷送去，这个好消化。你就在这等着吧，我快上屋拿去。妈，我去吧，我拿去吧。到一块儿，快去吧。妈，这阵子我爷生病，竟让您跟着一起操心了。说那啥话呀？一家人不说两家话，快去吧。谢谢妈。傻闺女，还跟妈说那见外的，快去。哎，慢点啊！哎。想让